有学生的地方就有高 CP 值的餐点。雅庐原本是在海洋大学的学生餐厅里，后来搬到校外宿舍的旁边，提供更宽敞的用餐环境。店家没有刻意整修装潢，把装修费用回馈在餐点上是老板的初衷。对非学生来讲，虽然位置稍嫌偏远，而且一定要开车前往，但好吃又便宜的特色又怎能让人错过呢？这里餐点选择简单，只有火锅、拉面与简单的定食，但汤、饮料及白饭都是无限量供应，分量大又平价，难怪不只有学生喜欢，连校外人士都闻香而来。